今天呢，我们借用这个因缘来跟世界各地，还有我们正国寺的常住啦，我们的莲友们来做一个报告。你看这一章，欲知前世的因缘，你想要了解吗？你前世到底是什么因缘呢？你种什么因呢？你做过什么事情？你想过你在面对事情的时候，你怎么去处理的？或者是你跟某一个人的缘分呢？相处过程是高兴，还是说厌恶的、非常讨厌的？这些种种的因缘，这都是你前世的，你所走过的必有痕迹嘛。你预知前世的因缘，你是到底什么缘分？你种什么因？端看现前的果报。完全，这端是完全要看你现前的果报出现在你身上的一切，在你身产生的一个结果，发生的经过，这些东西不可能没有因就有果，这种种的一切都是我们前世的因，所以才有这一辈子的果报。所以你全部要看到你眼前在现世当中，你到底是遭遇到什么？这种种的一切就是你的果报，就完全看你现在的情形。所以我们预知未来的前途，如果你想要知道未来，我来世，我希望我的来世前途，当然期待是光明的吗？是幸福的，是逍遥自在的，是充满了智慧的生活，对不对？我们一切都很如意，很吉祥。你如果要知道未来的前途，悉明当下的源头，你必须要明白你眼前你所做这一切，你的源头在哪里？就你的念头，源头就是你的心嘛，决定在你的心。你的心是保持着善念吗？慈悲的念头吗？是给人方便的吗？是给人安心的吗？是给人家欢喜的吗？你是给人家鼓励的？如果说你这个念头是存在着这样善念，那你下一辈子发生在你身上一切的这种果报都非常吉祥，处处都非常如意，顺心满愿的。所以这个就要了解到，你要不要了解说你未来的前途如何如何？你不要去问别人，你要去卜卦吗？去算命吗？不需要。你要问你自己当下，你存什么心？你有善念，那未来就是善的果报；你现在恶毒的念头、恶念，那么未来你的命运就坎坷不平。这是自然的现象，一切唯心造。所以我们呢，这一章看起来很简单，但是就提醒你因果的重要性，念头的好坏决定你未来的命运。所以这个很重要的观念，希望大家都要知道，这是佛教非常重视的因果观念。如果大家都遵守、懂得因果，我们不会胡作非为啊！我们做的事情都一定要有分寸啊，要知道说不能去伤害到别人啊。那么这个观念如果有，你种的都是善的因，以后未来善的果报就不断的发生在你身上，让大家很称羡了，大家都很赞叹你，很羡慕你，就会必然是这样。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观念啊！借这个因缘来跟各位大家报告哈，阿弥陀佛。